美国简报的信息与欢点来自美国和国际权威媒体、智库、政府机构与专家。我们进行了专业的整理、编辑。美国逮捕了流亡的中国亿万富翁郭文贵，他被控骗取在线追随者10亿美元。联邦检察官宣布，流亡的中国商人和亿万富翁郭文贵周三在纽约被捕，并被指控涉嫌实施美元的欺诈计划，并用偷来的钱中饱私囊。美国纽约南区检察官在一份声明中表示，郭向他的在线追随者撒谎以招揽对他的企业的投资，并承诺如果他们向他提供资金，他们将获得丰厚的回报。郭还是唐纳德·特朗普前首席战略师史蒂夫·班农的亲密盟友。美国检察官达米安·威廉姆斯表示，郭骗取了数千名追随者超过10亿美元，用这笔钱购买了一座5万平方英尺的豪宅，一辆价值350万美元的法拉利，2张价值3万6千美元的床垫，并为一艘价值3700万美元的豪华游艇融资。郭文贵本名郭浩云，别名郭文贵，郭文贵，七哥，校长。他于2014年逃离中国，在被指控贪污等罪名后前往美国。他曾在中国富豪榜上排名第73位。华盛顿如何决定拯救矽谷银行？ NY Times。 美国政府在广泛恐慌的威胁和美国银行体系的潜在失败之前，策划了对矽谷银行的救助。该银行倒闭之前，他将大部分客户存款投资于长期国债和抵押贷款债券，这些债券承诺在利率低时获得适度但稳定的回报。该银行基本上没有前来履行其义务。政府的回应是介入并提供系统性风险例外，以允许联邦存款保险公司 FDIC 为银行的所有存款提供保险。最初对矽谷银行的担忧远未普遍，白宫官员认为该银行的刺激抵押贷款敞口范围有限。然而，该银行的亏损速度开始在美国监管机构中敲响警钟，他们担心这可能会对整个美国金融体系构成巨大风险。华盛顿周围流传出一些关于该银行脆弱性的窃窃私语，加剧了这种担忧。监管机构很快看到了2种潜在的行动途径，以对抗美国银行体系的崩溃，为矽谷银行寻找潜在买家，或者冒险授予系统性风险例外，允许 FDIC 为银行的所有存款提供保险。如果没有这些解决方案之一，联邦救助似乎越来越有必要。到周六晚上，财政部、白宫和美联储的官员宣布了一项计划，向其他金融机构提供贷款，以降低如果银行倒闭，由传染引起的一系列连锁失败的风险。AUKUS 协议已经完成，但在美国政治中，任何事情都可以撤销。ABC。 AUKUS 扩展到潜艇建造以外的领域的未来是值得怀疑的。该专案是美国、英国和澳大利亚之间的安全伙伴关系，由美国总统乔·拜登 （Joe Biden） 支援。面对法国的反对和一系列专家对印太紧张局势升级的担忧，该专案宣布了这一计划。然而，专家们质疑，向澳大利亚提供核推进技术的协定能否维持政治不稳定、内斗、选举和其他潜在的挫折或态度转变，这些都依赖于军事合作和情报共用。此外，扩展共用高科技武器技术，如高超音速武器和人工智慧的成功也仍不清楚。由于拜登将在这个问题上面临共和党控制的国会的反对，缺乏合作可能会威胁到 AUKUS。 北美电动汽车产量正在慢慢赶上需求。Bloomberg。 据彭博社报道，北美电动汽车 EV 生产和需求之间的差距终于开始缩小，这要归功于大众汽车等行业巨头。福特详细介绍了2022年12月北美电动汽车产量占该地区汽车产量的 7%， 高于2022年上半年的 4%。 福特最近透露计划到2023年底每年生产60万辆电动汽车，以进一步缩小差距。与此同时，通用汽车正在增加其悍马、Lyriq 和 Blazer 系列，向彭博社表明，该汽车制造商希望超过福特，成为美国第2大电动汽车销售商。至于特斯拉，这家电动汽车制造商在12月生产了52300辆电动汽车。美国将限制饮用水中的永久化学物质。
BBC， 美国政府提出了一项规则，要求社区测试饮用水中的6种化学物质，如果发现水平超过一定阈值，则对水进行处理以去除它们。这些化学物质被称为全氟和多氟烷基物质 （PFAS）， 与一系列健康问题有关，包括生殖和甲状腺问题。环境保护署 （EPA） 官员声称，这些规定将防止数千人死亡，并减少数以万计的严重 PFAS 引起的疾病。据环保组织更安全的州称，该规则将对 PFAS 饮用水法规施加联邦限制，目前仅由美国10个州实施。加拿大和欧盟也必须监测饮用水中的 PFAS。这些规则将要求对2种 PFAS 化学品 PFOA 和 PFOS 进行测试，如果水准高于1/10000000，则需要进行处理。其他4种 PFAS 化学品也必须作为混合物进行监测。对于一个较小的城镇来说，从水中去除 PFAS 的测试可能高达500万美元，这可能会影响饮用水品质较差的社区中最贫穷的部分。专家建议，关闭化学品的来源将是限制人类健康风险的最具成本效益的方法。美国环保署已投入50亿美元用于解决 PFAS 等水污染物，其中20亿美元用于弱势社区。尽管大多数美国公司已经停止使用这些可以在环境中停留多年的化学品，但 PFAS 继续用于数百种日常产品以及消防泡沫中。一些全球品牌，包括运动服装公司巴塔哥尼亚和户外服装制造商哥伦比亚运动服装，都拒绝使用它们。波士顿园警局解雇了2名直言不讳的警官。AP 美联社，2名波士顿园警局官员因为反部门政策而被解雇。中士 Shanika Tony 被发现违反了有关不当行为、怠忽职守和公开批评该部门的规定，这些规定与他在市长府等地点抗议疫苗授权有关。与此同时，警官约瑟夫·阿巴夏诺 （Joseph Bassano） 在撰写社交媒体帖子批评前副总统麦克·彭斯 （Mike Pence） 处理2020年美国大选后被解雇。阿巴夏诺还被发现违反了有关他的私人事务反映在该部门的规定。根据部门发言人的说法，卡托尼和 Bassano 的案件无关。专员迈克尔·考克斯说，科顿的行为表明无法遵守该部门的规则，而阿巴夏诺则质疑他公正地提供警察服务的能力。因工伤而休病假的阿巴西亚诺表示，他的解雇侵犯了他的第一修正案权利。解雇事件发生在美国反对疫苗授权的抗议活动日益增加的背景下，一些远警加入了运动。波士顿市长蜜雪儿吴 Michelle Wu 承诺强制所有城市雇员接种疫苗。澳大利亚对潜艇的外交推动遇到邻国的担忧。Bloomberg 在对其购买核潜艇的担忧中，澳大利亚正在开展外交运动。澳大利亚、英国和美国之间的 AUKUS 安全协定旨在增加亚太地区的军事资产，作为盟国在南中国海争议领土上对抗中国军事活动的更广泛努力的一部分。拜登政府预计，该协议应该会发出一个强有力的资讯。然而，由于可能发生军备竞赛，马来西亚对此次收购表示保留。该国外交部发表声明，呼吁各国避免任何可能引发军备竞赛或影响该地区和平与安全的挑衅行为。澳大利亚总理安东尼·阿尔巴尼斯 （Anthony Albanese） 正在前往斐济，而该国海军司令哈蒙德 （Hammond） 将前往印尼和新加坡，向地区领导人介绍 AUKUS 计划。外交部长黄佩妮周三证实，该国正在向包括中国代表在内的澳大利亚外交界通报这一消息。拜登在降低药品成本方面与共和党形成鲜明对比。AP 美联社，拜登总统将于周三在拉斯维加斯露面，强调他在预期的连任宣布之前降低药品价格的努力。白宫希望展示民主党去年通过的立法，该立法预计将为纳税人节省数10亿美元，并降低依赖医疗保险的8400万美国人的药物成本。拜登政府将讨论限制胰岛素价格的计划，使大多数疫苗免费，并允许联邦政府就医疗保险参保者的少数药物达成协定。拜登已经提出立法，但尚未通过，
允许将胰岛素定价的$35上限扩大到所有美国人。去年，这些努力在民主党控制的国会中受到阻碍。几十年来，在价格翻3倍后感到压力的制药商已经开始自愿降低胰岛素的成本。诺和诺德 （Novo Nordisk） 最新将胰岛素的成本降至每瓶约$72。紧随里来公司宣布其仿制药将花费$25。上周，拜登承诺通过将年收入在$40万或以上的人的医疗保险税率从3.8%提高到5%，来抵御医疗保险面临的财务挑战。相比之下，共和党领导人继续面临如何应对医疗保险未来财务挑战的问题。参议院少数党领袖米奇·麦康奈尔 （Mitch McConnell） 认为拜登提高医疗保险税收的计划不可行。卡特彼勒首席执行官表示，美国建筑业没有放缓的迹象。Bloomberg， 卡特彼勒首席执行官吉姆·翁普尔比 （Jim Umpleby） 表示，他的公司客户预测新的建筑活动将至少持续到2023年底。Umpleby 在北美最大的建筑会议 ConExpo 上发表讲话时表示，他的客户对即将到来的基础设施和政府资助项目的数量印象深刻。这些评论是在西谷银行 （Silicon Valley Bank） 和其他的区银行最近金融崩溃之后发表的，这引发了建筑业的一些不确定性。与此同时，建筑公司数据和分析公司 Construct Connect 预测北美非住宅建筑支出将温和增长，估计今年将增长4.8%，低于2018年的5.7%。其报告指出，生产率增长将是该行业的持续挑战，而劳动力市场紧张、利率上升和贸易争端等趋势可能会打击增长。根据设备租赁和金融协会的数据，上个月美国商业对非住宅建筑的信心从2月份的64.6降至66.9。卡特彼勒产品广泛用于重型建筑领域，包括为大型基础设施专案供应厂房和设备。在过去的1年里，卡特彼勒的股价在$111.75到$159.37之间波动，最近跌至$125。格林威治标准时间今天08:53，股价上涨0.92%至$129.01。拜登宣布特朗普时代开放阿拉斯加野生动物区的协议无效。NY Times， 拜登政府撤回了一项允许在阿拉斯加伊泽姆贝克国家野生动物保护区修建道路的提案。在特朗普政府的领导下，政府已批准土地交换，以建造一条穿过避难所的40英里碎石路。然而，新政府的内政部长 Deb Haaland 宣布，上届政府的决定将被撤回并还押，并表示该机构将重新考虑一项关于限制使用道路的旧提案，允许进入紧急医疗护理。特朗普提案的反对者对其对该的区环境和野生动物的影响表示担忧。该的区为熊、驯鹿和迁徙鸟类提供了栖息地。避难所附近的 King Cove 声称这条道路对于居民获得足够的医疗服务是必要的。来自阿拉斯加的共和党参议员丹·沙利文 Dan Sullivan 谴责拜登政府的决定是由激进的下48环境利益驱动的，而不是阿拉斯加人或在我们州生活了数千年的阿拉斯加原住民。他认为拟议的道路将在该地区创造就业机会，并将主要用于运输 King Cove 的主要商品鲑鱼。布林肯登陆伊索比亚，作为美国在非洲更广泛推动的一部分。Bloomberg， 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 （Antony Blinken） 已成为最近一位访问非洲的美国高级官员，以促进与非洲大陆领导人的广泛重新接触。此举是在人们越来越担心安全问题加剧以及乌克兰战争造成的经济后果问题之际。布林肯将会见总理阿比·艾哈迈德和非洲联盟委员会的代表，预计将讨论伊索比亚持续的人道主义和干旱危机。该国根据《非洲增长和机会法》的免税地位最近被美国暂停。美国继续寻求与非洲国家的广泛重新接触，也为瓦格纳集团和中国的影响引发了越来越多的安全担忧。12月，乔拜登总统接待非洲领导人出席了一次峰会，会上讨论了中国对非洲大陆影响力的威胁。据负责非洲事务的助理国务卿莫里菲 （Molly Fee） 称，
俄罗斯雇佣军组织瓦格纳集团 （Wagner Group） 被指控损害非洲主权，并导致整个非洲大陆许多国家的安全局势恶化。该组织还被指控开采非洲的矿产财富，并进一步破坏萨赫勒地区的稳定。该地区打击恐怖主义的斗争已经持续了近10年，也为伊斯兰激进分子发动了叛乱，导致数千人死亡，数百万人流离失所，特别是在尼日、索马里、布吉内法索和马里。根据联合国开发计划署的数据，自2016年以来，撒哈拉以南非洲的恐怖袭击增加了1倍多，大约一半的恐怖主义相关死亡发生在非洲大陆的这一地区。欧盟接近结束美国贸易争端，绿色新政基金采取行动。AP 美联社，欧盟可能正在结束与美国就清洁技术计划以美国为先的激励措施的贸易争端。欧盟表示，它将加大力度，通过提供税收减免和灵活使用欧盟资金，到2030年生产该地区至少40%的清洁技术。它还在寻求简化和加快工业审批，并且是由于关于工业激励措施的净零行业法案和关键原材料法的表格计划，后者旨在减少欧盟对中国新技术所需关键材料的依赖，例如稀土供应合理。欧盟委员会主席乌尔苏拉·冯德莱恩 （Ursula von der Leyen） 称，美国和欧盟的气候措施具有惊人的对称性，是投资和增长的战略。他在欧盟执行机构公布其工业激励措施和关键原材料法案计划前夕发表了讲话。欧盟加大清洁技术的努力将确保它在未来绿色技术将成为标准和战略经济独立至上的情况下仍然具有相关性。贸易争论始于去年夏天，当时拜登总统提出了一项价值3750亿美元的清洁能源法。解决争端很重要，因为欧盟和美国是世界上2个最大和技术先进的经济体。谢谢收看美国简报，这是我们团队总结分析出来的美国重要信息，来源包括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专家，让您在非常短的时间掌握美国动向。需要更多信息与进行讨论，请关注6度世界3w.6度.world。